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您看到的是今日华尔街频道的华尔街细说栏目，我是主持人 Lizzy 李吉。曾经有这样一个笑话，说的是老布什、戈尔巴乔夫和邓小平各自开着一辆车到了一个十字路口，路口上有两个路牌，往东走是社会主义，往西走是资本主义。布什想都没想就朝西边去了，而戈尔巴乔夫犹豫了一会儿也往西边去了，最后留到邓小平，只看他悄悄跑下去把两个牌子换了位置，然后向写着社会主义的方向前进了。40年后的情况似乎很大不同。此前，《华尔街日报》报道引述知情官员表示，习近平在去年12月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上特别指出，近期经济秩序气虚重整。在京西宾馆这一次戒备森严的会议上，习近平特别强调了大资本带来的严重失衡现象。根据《华尔街日报》记者得到的消息，习近平特别表示，大公司利用资本市场还有其他资源，让所有者和投资者致富，扩大了收入差距，又将资金从高端制造业等对于中国竞争力很重要的领域吸走。就在这一次讲话的前几周，习近平还亲自叫停了马云旗下蚂蚁集团的上市计划。根据《华尔街日报》之前的报道，习近平认为 IPO 存在的一个问题是，权贵小圈子会从中获得巨额回报。现在有这样一个曾经呼风唤雨的人物，他的财富崛起曾引发世界关注，而如今他的帝国也将在众目睽睽之下被逐步瓦解，这就是中国房地产巨头许家印。根据公开资料，许家印的恒大在中国有300多个城市，1300多个项目。在高峰期，许家印的净资产估计超过430亿美元。即使是国际地产界的专业从业者，也很难理解许家印到底是如何积累了超过3000亿美元的债务呢？债权人又为什么要给许家印资金呢？这就是本期《华尔街细说》的内容。许家印的出生其实并不显贵，他年幼的时候母亲就去世了，在河南农村由祖父母带他长大。他后来到武汉上大学，然后又回到河南，在一家国有钢铁厂河南武阳钢铁公司工作了10年。1992年的时候，许家印因为私自卖掉了公司废料而遭到调查，被迫离开钢铁厂，之后到了深圳一家名为中达集团的贸易公司工作。当时中国房地产发展风起云涌，许家印也被公司派到广州做项目，当时只有4个员工，靠借来的10万块钱打拼。有一次意外的机会让许家印获得了2000万贷款，拿下了珠岛花园的小户型项目，为中达赚了2亿。小有成就的许家印向老板提出了加薪要求，但是被一口拒绝，许家印就这样决定自己出来单干。1996年的时候，许家印注册了恒大地产，拿下了海珠区工业大道农药厂的一块地皮。以小户型模式起家的恒大，在金碧花园第一个楼盘后赚到了第一桶金。许家印的地产商业才华不可谓不出众，仅仅3年的时间就成为了广州地产界的知名人物，还曾经创下13个楼盘同期开发的记录。但是除了才华之外，许家印所在的时代也是他的重要助力。当时中国新中产阶级刚刚崛起，对房地产的渴望还有对财富的追求也达到了顶点。在这样需求的触动下，恒大在全国扩张，借钱买地，而当时土地价格和住房需求不断上升。恒大的快速扩张也意味着许家印很快与广泛的政治精英网络联系起来。在中国，地方政府以很低的价格从农民手中购买土地，然后再卖给像恒大这样的开发商，所取得的巨额利润是为政府基本职能提供必要资金的来源。2002年，恒大实业通过后门在深圳上市，购买了海南新能源26%的股份。海南新能源是一家出现了严重问题的上市公司，创始人在几年前涉嫌腐败丑闻。上市后，许家印把公司的名称改为恒大地产。根据《纽约时报》所查阅的资料，后来成为中国国家总理的温家宝的弟弟温家宏在公司的董事会任职。尽管我们现在并不能确定许家印是如何与温家宝家族搭上关系的，但是显然，许家印与温家的关系并不止于此。
2003年，在温家宝成为总理的同一年，温家宏担任法定代表人的一家公司购买了当时上市公司恒大地产16%的股份，成为了第二大股东。接下来的几年里，徐家印与中国政治人物的关系越发复杂起来。根据总部设在蒙特利尔的研究中国精英政治的咨询公司分析，徐家印与当时中国国家副主席曾庆红的家族关系密切。徐家印有一栋豪宅，紧挨着曾庆红儿子的豪宅，位于悉尼的豪华海滨郊区。这一时期，徐家印通过空壳公司在海外大举并购房产。2014年，他以壳公司金快餐名义出价3900万澳元购买了悉尼的海边豪宅。但是好景不长，2015年，澳大利亚财长发布声明，表示金快餐购产违背了当地法律，要求限期出售。徐家印只好把豪宅转给了一位叫做王丽的女商人。王丽出生于中国，拥有澳大利亚国籍，有关于她的公开资料并不多。但是英国金融时报此前报道曾表示，徐家印和王丽完全避开了地产中介，直接是在公司内部完成了出售交易。在2011年，徐家印去欧洲旅行，当时与担任政治局常委的贾庆林的女儿女婿关系十分好。在那一次旅行中，徐家印看上了法国南部一艘价值1亿美元的游艇。他对身边的人说，想建一个漂浮的宫殿，在中国沿海宴请官员，让他们享受远离中国反腐机构窥视的自由时光。徐家印一行人还在巴黎设宴，一顿饭下来，光是喝酒就超过了10万美元。拉菲葡萄酒从1900年的珍藏一直喝到1990年。2015年，徐家印购买了一艘由荷兰设计师设计的游艇。这艘巨型游艇长度达到60米，类似的游艇售价超过6700万欧元。徐家印有至少2架私人飞机，其中一架是湾流 G450， 售价高达4300万美元；另外一架则是空客 A319， 这是一架商用客机，可以容纳160人，售价高达9000万美元。根据《金融时报》此前的报道，2014年，徐家印就是坐着这架飞机在澳大利亚昆士兰黄金海岸寻找房产。不过随着恒大后来陷入财务困难，徐家印已经变卖了一架私人飞机，另外一架也是寻找买家中，但是这已经是后话了。根据公司文件，在2006年的时候，恒大出售了在深圳上市公司恒大地产的股份，开始了广泛的重组，目标是在2008年之前将一家新的房地产公司在香港上市。在香港上市意味着可以获得外国资本还有华尔街银行的支持，比如摩根士坦利等。这一时期，徐家印甚至获得了不太知名的西阿拉巴马大学的荣誉博士学位。来自中国电缆的报道曾推测，这也许是为了向外国投资者炫耀他具有美国教育。但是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在国际市场肆虐，国际投资者对于恒大的举债经营模式也心存疑虑。双重因素叠加，这一次上市并未成功。但是上市失败并没有打击徐家印的发展雄心，他很快找到了另外一条重要的关系线。这一时期，香港报道经常看到徐家印出没香港富商郑裕彤著名的潜水班12号豪宅，连续3个月几乎每周都来，任务只有一个，就是陪郑裕彤打叫做锄大地的棋牌游戏。除了郑裕彤之外，香港开发商刘銮雄也和徐家印从牌友开始了交道。从牌友到金主，徐家印一步一步筹集到了资金，恒大第二年终于成功上市，但是价格却比想象的低得多，只筹到了最初期望的1/3左右。但是大地会俱乐部的关系对于徐家印的未来却至关重要。2015年，随着李嘉诚从中国内地撤退，郑裕彤、刘銮雄等也紧跟其后。徐家印随即以接盘侠的身份，陆续收购了郑裕彤旗下新世界发展项目在武汉、惠州、海口的项目，又把新世界和周大福在北京、上海、成都、青岛的项目尽数买下。根据统计，短短一年之内，徐家印从郑裕彤、刘銮雄、张松桥等大地会俱乐部同仁手中就接过了500多亿的资产，项目广布中国一二线城市的黄金地段。虽然香港上市对于恒大来说是重大的挫折，但是徐家印没有重新考虑其激进的借款方式，毕竟现金注入已帮助他偿还了恒大的很多债务，而中国地产的旺盛需求又让这种借款方式在一定时期内可以维持运转良好。
这一时机，恒大开始更多的依赖预售房，也就是客户为还没建造的楼盘付款，继续承担更多债务。纽约时报报道分析，这意味着恒大基本上为每个项目都借了两次钱，先是向银行借，然后是向客户借。徐家印在圈内为人所知的是善于融资，但是他有一些激进的融资方式也为日后埋下了隐患。比如在2016年的一次交易中，恒大从战略投资者筹到了200亿美元，并承诺在深圳进行后门上市。如果公司到2021年还没有上市，恒大就得向投资者还款了。这就说到了苏宁的老板张近东。张近东和许家印据说是心有灵犀，一拍即合，两个人还曾经拍下一张交杯酒照，一路在网络疯传。恒大战投张近东加盟，当时被认为是强强联手，一起干大事。而战投着眼于恒大回归 A 股，也就是恒大重组深深房上市，对于新股东而言，无疑是赚钱的良机。恒大在2016-2017两年几轮融资，一下子来了1300亿元的投资。按说有回购协议保证的战投是风险较低的，何况恒大增资公告还承诺未来3年的净利润分别不少于500亿、550亿和600亿。但事情后来却没有那么简单。去年9月，一份关于恳请支持重大资产重组项目情况报告在网上流传，恒大的债务危机突然曝光在众目睽睽之下。这个时候，恒大和苏宁哥俩好的交情也出现了裂痕。苏宁明确表示，如果恒大不能在明年1月如期境内重组上市，他们将启动回购条款，追回此前的200亿战投。但是，恒大以死相逼的求救信迫使地方政府介入，最后80%的战投同意转股，不要求回购。恒大的债务危机算是暂时缓解了。但是这一次，恒大是否平安落地，恐怕就没有那么简单了。继此前广东省政府将恒大派出工作组后，今天晚些时候，恒大又在港交所发布公告，说考虑到集团前面经营和财务的挑战，公司董事会决议成立恒大集团风险化解委员会。此前恒大更是一路变卖资产，卖了恒腾的股份，卖了嘉凯城，卖了深圳高新投，卖了恒大冰泉，卖了大量地产项目的股权。许家印自己也是卖了豪宅，又买私人飞机，还买了股票套现。但是在3000亿美元负债面前，许家印整个的家当不过也是杯水车薪，何况许家印的身家财富很多还是恒大的股票。债务重组或许不可避免，机构接盘，许家印失去对恒大的控制权，看来也是迟早的事情。此前，来自《华尔街日报》的报道披露，中国政府在幕后慢慢拆解恒大，涉及通过向中国公司出售一些恒大资产来控制恒大突然倒塌的风险，并控制购房者和参与其项目企业所遭受的损失。当时文章写道，拆解恒大可能需要好多年的时间，细节仍在研究，即使恒大可以活下来，也会大幅瘦身。荣鼎集团曾经发布分析，说许家印的命运起落其实从来没有逃脱过中国政府的魔掌。1990年代末，当许家印开始创业时，政府需要帮助开发大片土地，促进城市化，并为地方政府提供收入来源，许家印应声而起。但现在政府的重点已经转移，真实住房的需求峰值在2014年已经达到，在那以后靠的是政府向城市重建项目注入数十亿资金，人为夸大需求。到了2018年，担心房地产泡沫和隐性债务的监管机构开始缩减项目，政府驱动的需求和对预售日益依赖相结合，使得4年来整个市场的投机性大大加强。而这样的危险模式已经经不起任何风吹草动，2020年8月的3条红线政策成为了压垮房地产企业的最后一根稻草。目前北京政府对于房地产行业的系统性风险已经越来越敏感，房地产目前占到了 GDP 的将近30%，而当中央政府决心减少这个不稳定的行业对经济的影响时，许家印等的命运其实已经注定。感谢您来到由我李琦 Lizzy 为您带来的今日华尔街频道。在看过节目之后，如果喜欢，请别忘了为节目点赞，也请您在留言区留下您对节目的见解和意见。如果您是频道会员的话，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回复您的留言，解答您的疑问。
另外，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话，请记得要订阅频道，并且打开订阅按钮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节目发布的最新信息了。再次感谢您观看今日华尔街频道，我是李琦，我们下次再会。